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娱乐火线，好听的音乐分享给大家。举手，晃动，一起来 ，Not a bounce， 顽皮老板喝不醉，每天都这儿。提起李承铉，大家不由得会想起去年的他那首《天上飞》，简直帅爆了！低沉的嗓音，独具魅力，旋律上头，意犹未尽。洗脑了不少的网友，当时也是火遍了全网，引起了不小的轰动。网友们是争相挑战。顽皮老板喝不醉，每天都不根本拦不住，天赋加努力造就我的 groove， 都说酷，每天环绕在我 room， 大摄氏度 50 you better move， 谁真的停下来干白呀， Give me change， 大的 bada bada， They don't want more, more banana，而在今年的5月16日，李承铉又发布新歌《我爱你就像》，轻松欢快又充满记忆点的旋律，搭配上他独特磁性的低音 rap， 直白却又俏皮的歌词，直抒内心浪漫告白，让爱的能量恣意喷发，这简直就是一份夏日的真挚情书，句句不提戚薇，但句句都是戚薇。网友直呼：我爱你就像李承铉爱戚薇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他的妻子戚薇此次也参与了副歌部分的填词，将浪漫氛围拉满。网友纷纷表示，520的第一波狗粮来自七里香。我想对你说，